接下来在我右手边这一位呢，张小姐，就看到你身上呢好多我们客家的这个花布哈、哦，这、就是哇，这个是传进来的，请问这是机关枪是什么？好可爱哦，这只是、哦、变色龙，哎呦，哎呦，顺哥最像了，哇哦，这是你自己折的吗？哦，我先生折的，哦、先生折的。哇哦，这是你们家专门在做这个折气球的？是，我是在专门做气球的会场布置。哦，会场布置哦，哇，这个蛮奇特的，哇，我从来没有看人家做这么复杂的工序的。还有做什么很复杂的吗？有，哎呦，还有，哎呦，啊呦，好可爱哦！第一次看到这种美人鱼，美人鱼耶！哇哦，这个我女儿看到很高兴，但是下一秒钟就把它咬破了，因为她很爱咬它。哇，这个很难哦，要学很久。老公以前是做美术的吗？不是，他以前是做那个游览车的车体的。那这是因为他工作受伤。哦，工作受伤。对，要椎间盘突出，就没办法再做，哦、要转职业。所以改熊丁的康鬼变成这熊嫩的康鬼啊。是。哇、哦。所以他是最厉害的。可爱哦，这个看起来像那个这个唐朝的美女哦，有没有？唐三彩有啊，啊有。哎，我们是用我们最美丽的主持人的样子来做的。这是苗可丽，难怪我就觉得很像我啊！哎呀，我第一次觉得你的屁股这么小，好可爱，超厉害！你讲，你讲是许孝顺嘛？什么意思？不是，是啊，这个是我，这个苗可丽，啊，你一定有一只是你的，一定哦，这只熊仙啊，好可爱哦，好像哎，还有拿香蕉，这个是为碰格做的吗？是啊，真的吗？对，哎，你没有他的照片都能做这么像，不容易啊。印象深刻，把旧个品种背动。哎呦，好，来来来，这只慢慢传给胖哥，这只给可丽。哇，好像啊。那这只我留着，今天是变色龙哎，这样的一个行业，或者哦，您安老公为了这个家庭受伤了，那希望呢跟他分享哪一首歌？心爱的女王。心爱的女王哦，是。你是为了阿杰来，还是为了您安来？哦、是啊，因为我是他心中的女王啊。对耶。不管是牵手还是女朋友啊，永远都是翁婿的心目中的女王。对。太好了，所以今天在场有自己觉得是女王的，请掌声鼓励一下。心爱的女王。2016年9月1号发行的新专辑《心爱如王》，也希望咱各位朋友呢，会当介意多多支持，谢谢。心目中永远的女王，
你不要害怕，没有人可以取代你的价值。好，谢谢，好不好？那我虽然是隔壁家的老王，不是女王，哎，我也会永远的祝福你哈。谢谢。